哎呦，亮了！亮了！哎呦！没事，我可以。怎么了？哎呀，快出来吧！还拿个搓衣板是啥意思？张哥可以出来了，张哥。张哥一直握着这个。晶晶就被抓走了呗，就这意思。晶晶被那个姐姐抓走了。嗯。这儿有密码。其实上面有图案，方、三角、圆心。强效洗衣液是什么东西啊？可以去除任何污渍哎！哇，肯定有用。有用，对对对，有用。哎，这上面写有字儿，本机为高速烘洗体积，一次加二元黄油，哦，那就是这个嘛。因为我们要去污，去的是这个。哦，去污，肯定要去这个，对不对？来，试一下看，扔进去吧。一次性添加20毫升洗衣液。哎呀，他就要拿这个分。对，这一个是40，一个是110嘛。110。但是它肯定是要就是互相倒来倒去，最后能腾出来。这有110，到40之后它还有那个70，七十嘛，七十再到40里面还有30，对，30再往里面倒，它就，对，就交杯了嘛，就相当于，不行啊，就我先试一下我这个想法，不是这样，直接把110倒满，对，先把110倒满，直接把110倒满。